有粮食就不卖给你欧盟。普京刚刚签署法令，对不友好国家出口天然气必须用卢布结算。然后呢，梅德韦杰夫紧接着又宣布，俄罗斯只对友好国家出口粮食。梅普组合双管齐下，这两手狠狠的硬切割，将彻底危及欧盟的饭碗。欧盟现在开始最担心的将不是今年的冬天怎么取暖，而是今年夏天还有没有饭吃。拜登还有口粮支援他们吗？欧盟这回的蒙在囧途何时是个头啊？当地时间4月1号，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表示，俄罗斯将只向友好国家以卢布和国家本币结算的方式出口粮食。同时，他提议俄罗斯扩大禁止从西方国家进口商品的名单，字数不多，信息量却极大。这比天然气用卢布结算更狠，因为没气儿了可以烧柴火。现在欧盟就是有柴火也没有米下锅呀，巧妇难为无米之炊。俄罗斯国家杜马主席沃洛金刚刚提议，今后俄罗斯的大部分能源和商品出口都改用卢布结算。佩斯科夫还说将认真考虑，谁都没想到这么快他就考虑清楚了。并且比沃洛金的提议更狠，这次不管你用欧元也好，美元也好，卢布也好，只要你在这个不友好国家的名单上，你就是拿金砖银砖来换，那都是门都没有。梅德韦杰夫还表示，事实证明啊，我们的粮食就是我们的武器，悄无声息，但却威力无穷。俄罗斯出口粮食的收益去年就高达370亿美元，已经高于军备出口了。俄乌两国仅小麦出口就占到了全球的1/3，其中俄罗斯是全球小麦最大的出口国。这些粮食啊，大部分都出口到了欧盟。当然，这是以前。除了小麦，俄罗斯还有大麦、玉米、葵花籽油，还有化肥这几样。欧盟离了哪个能行呢？面包、甜点、面条，哪个不需要面粉，不需要玉米，不需要食用油呢？就是他们想要自己种粮食，没化肥也不行啊。再说你们有地吗？随着俄乌冲突的爆发和制裁加剧，乌克兰粮食出口锐减了50%，剩下能出口的粮食又因为黑海水雷密布，航道风险太大，也没法运到欧洲啊。那就是没有粮食了，粮食供应是岌岌可危。欧洲的粮食已经出现了飞涨，小麦价格同比上涨高达80%。联合国粮农组织甚至都发出了预警。就在前几天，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还打电话给普京，哀求他们把扣押的运粮船给放行吧。现在看来，就是放行了，那有啥用呢？那几艘船也就是欧盟最后的口粮了。因为俄罗斯的粮食以后不卖给欧盟了，摆在欧盟面前的就2条路，要么上山砍柴上街乞讨，要么解除对俄制裁，好好的认错吧，彻底退出俄乌冲突。欧盟不仅在能源上高度依赖俄罗斯，在粮食上也是一样的高度依赖，最后沦落到这步田地也是咎由自取。俄罗斯的能源外交和粮食外交已经彻底粉碎了欧盟的制裁手段。拜登对此不知作何感想，是否还能拿出自己家的口粮来支援一下你们的小弟们？粮食安全在任何时候其实都是一个国家一个民族最后的防线。咱们中国长期以来都是把粮食安全放在首位，现在我们有1年以上的粮食储备，不但粮食自给率非常的高，进口来源也比较的广泛。就连《华尔街日报》都表示，在这一轮的俄乌冲突带来的全球粮食危机中，中国准备最为充分。所以美国和西方国家如果想用粮食来卡咱们中国的脖子，那是痴心妄想。正所谓手中有粮，心里不慌。可如今欧盟不但粮荒、油荒，还有气儿荒，它最大的就是心慌。对此大家怎么看？
战争已经进入到了第38天，俄方的一个消息公布，战争的谜团终于被揭开，俄方骗了各国打了漂亮的一仗。现在战争已经维持了这么长的时间，但是还没有得到大家预期的结果，很多人都觉得俄军的表现不够好，而就在前不久，大家都以为俄军的目标是基辅。现在他们已经拿下了一些主要的城市，在战场上形成了很大的优势。然而就在这之后，俄方的一个消息让所有人都如梦初醒，原来俄方一直在采取佯攻的方法，他们用这种手段将乌军的主力部队集中在基辅等方向，他们的主力是为了将马里波尔的亚速营歼灭。而当他们这个任务完成以后，随即宣布了己方的第一阶段的任务完成，然后开始将俄军从基辅扯出来。不得不说，普京的做法真的很高明，可以说他们把世界各国都骗过了。其实在刚开始的时候，普京就表示过，他们并不想将乌方占领，而是要保护乌东地区，但是其他国家都不相信，以为这仅仅是他们找的一个借口罢了。他们一直认为普京是要将基辅占领，但是没有想到俄方说的都是大实话。不过俄军在刚开始的时候也没有那么顺利，乌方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的弱。毕竟乌方的国土面积已经达到了60万平方公里，他们国家的面积在欧洲是仅次于俄方的，而且人口数量也达到了4000万。他们从苏联继承下来的武器还是有很多威力是很强大的。而且最关键的是，除了他们自身的实力以外，乌方还有自己的外部力量的支持。他们在经历过顿巴斯战争之后，为了提高自身的军事实力，乌方向北约发出了请求，对于国内的军队进行了调整，他们的军事体系也变得比较完善了，这使得他们的军事实力得到了很大的提升。而且在战争开始之前，乌方的兵力已经达到了40万人，这其中有15万是现在的服役的战斗力量，而且还有一类的预备役机械化旅，这个方面有5万的人数。除此之外，还有2类的预备役步兵旅，兵力加起来也达到了15万。同时在他们国内还有15万的国民警卫队。而且乌方的军队中也不是完全没有参加作战过的，因为他们在之前跟斯巴顿地区的对峙就一直持续了很长的时间，所以这就使得他们的士兵有很多都是经历过实战的，这个人数大概在20万左右。因为经历过实战跟没有还是有着一定的差别的。甚至老美也表示对乌方的实力应该重新看待，因为他们的防御并没有想象的那么弱，他们也是作为一个强大现代化军队出战的，所以俄军也会受到一定的阻挠。而且他们还得到了西方国家的帮助，这就让他们的实力进一步的提高了。乌方也有自己的战斗部署，因为他们在空军部队和海军部队这2方面的实力是比较弱的，所以他们一开始就考虑到了这个问题，他们会将战场拖延在地面上进行，而且还将城市作为依托跟他们打巷战，这样的方式使得俄军在空战和海面上的优势无法发挥出来。我们都知道俄军有很多大规模的杀伤性武器，如果往战场上放上1枚，那么很有可能让乌军崩溃，但是因为战场是在地面的城市中，使用这样的武器就免不了会对平民也造成伤害，所以俄军也一直在忌惮这个问题，他们从一开始就承诺不会对乌方的百姓造成伤害，所以一直拿乌军没有办法。但是不要忘了，这是现代化的战争，所以那些电子信息设备就派上了用途，俄军通过自身的信息设备已经将乌军的动态掌握，这也使得他们在战场上的主动权增加。乌军本来以为俄方最不擅长的是巷战，但是没有想到他们却被打得很惨，亚速营也变得七零八落，他们在空军和海军方面本来就没有多大的实力，而这次他们的陆军在遭受到了很大的打击，很多士兵为了活命，他们躲在城市里寻求平民的掩护，甚至还有人假扮成平民的样子想要逃出城去，但是俄军并不会让他们得逞。那为什么乌军打巷战的计划对于俄军没有用呢？其实俄军在历史上在巷战中吃过很大的亏，但是要知道现在他们有一支部队叫做车臣，这个部队可是最擅长打巷战的，而且俄军在巷战方面就可以说有着很丰富的经验了。
比如在1994年爆发的车臣战争中，刚开始的时候，俄军的钢铁洪流在这场巷战中根本起不到作用，车臣凭借地理的优势给俄军造成了很大的损失。车臣将俄军的重型武器都炸毁，让他们还没有发挥出自己的威力就报废了。而车臣借着城市建筑的掩护，将俄军打得乱成一团，他们根本无法准确地判断出敌人出现的位置在哪里，最后队伍损失惨重，他们不得不被迫从战争上撤离，而在无差别的火力攻击下，他们自己人都受到了伤害。在这次战争以后，他们对于上一场战争的教训总结经验，在经过分析以后制定了针对性的计划。车臣的武器装备虽然没有俄军的先进，但是他们中间有很多都是经历过实战的老兵，甚至还有一些人是从特种部队退役下来的老兵，所以他们不仅有丰富的作战经验，而且还对俄军的作战模式有一定的了解，所以才会将俄军的计划打乱，进行对自身有利的巷战。在第一次的车臣战争中，俄军的士兵有4000左右的人出现了伤亡，而且他们的武器装备有很多也被摧毁了。所以在经过调整以后，他们决定发起新一轮的进攻，将之前丢的脸面挣回来。1998年，第二次车臣战争爆发，他们再次遭遇了车臣的巷战，但是这一次他们不再像上一次那么被动，他们将之前速战速决的战略进行了调整，这次不再着急，一步一步地向前推进。他们先派出了炮兵和空军，对于地方的一些主要的防御阵地进行轰炸，而在轰炸过后再派出炮兵和步兵部队。这次俄军也不再是大规模的前进，他们也跟车臣一样分成了几个小队。因为面对的车臣部队的单兵实力是比较强的，所以为了减少不必要的伤亡，俄方也直接出动了特种部队，这可是经过专业的训练的作战士兵，他们的实力最低也跟车臣士兵不相上下。车臣这次依旧想要采取之前的办法对俄军造成打击，但是他们不知道俄军早就对他们的作战方法有了很好的应对方式。这次战争，俄军跟车臣部队造成了很大的伤亡，而且在俄军的坦克进入到城市中以后，俄军对着敌人也毫不留情，地面的坦克加上空的轰炸机对着敌军就是一阵猛烈的轰炸。这也让车臣见识到俄军真正的实力，他们在这样的攻击下没有一点反击的能力，而这次打击也让车臣对俄军产生了恐惧，他们提出谈判解决问题。但是俄军早就下定了决心，不会对这些人手软，因为他们在之前对百姓和士兵做出的事情是无法让人原谅的。不仅俄军对他们很是痛恨，老百姓也对他们非常反感。俄军并没有接受他们的提议，而这些车臣士兵见这样没有办法，于是就有很多士兵开始伪装成为百姓想要逃脱，他们藏在一些建筑中，一旦遇到俄军就展开反杀。但是没有想到俄军早就识破了，他们就在外面布置了很多汽油桶，对他们进行无差别的消灭。如果这些士兵开枪对付俄军，有的还一枪打在了汽油桶上，而汽油爆裂的那一瞬间，直接就将他们淹没了。他们是彻底没有了办法。等到这场战争结束，俄军用伤亡1137人的代价消灭了敌军3000多的特种兵，而一些剩余的部队也逃走了。这场战争也宣告着俄军巷战的胜利，而俄方也总结出来了对应巷战的方法，所以他们并不害怕巷战。而这次乌军再次采用巷战的办法，想要对俄造成打击，只能说明他们的计划失策了。战争一直持续到现在，俄军已经将亚速营消灭，同时他们的下一步目标就是斯巴顿，整个战争的局势已经很明了了。而现在乌军恐怕已经无法抵挡，这也能够看出普京高明的做法，他早在开战之前对于局势的发展有了大致的预估，而现在这些情况他也是了然于胸的。一开始他的部署就迷惑了很多人，虽然他们早就表示目标不是乌方，现在他们的任务也基本完成，泽连斯基的态度也发生了转变。那么这场战争什么时候会结束呢？大家有什么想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喜欢的朋友点赞关注支持一下。
大家好，我是亚旭，你们的老朋友。那非常感谢您收看我的时政点评节目《国际前沿》。今天呀是2022年的4月2号。那今天呢也是俄乌冲突的第38天了。那近日俄罗斯国防部呢就连开了5场新闻发布会，更新战报。那发言人呢科纳申科夫少校呢也是宣布，说是至今啊摧毁了多少乌克兰的装备啊、军事设施啊等等。那其中呢有2条消息，我觉得应该重点关注，因为都跟美国有关，背后都有美国的黑手。那我们先看第一则消息，这次的国防部呢，他说这次呀是有2架企图从马里乌波尔撤出的亚速营的高官，他乘坐的米8运输直升机被成功击落了。那之后呢，顿巴斯武装他也发布了这个直升机坠毁后的画面呀，那是飞机的零部件还有成员的尸体到处四散，其中呢还有多国的臂章。所以以前呢，我们做节目也介绍过亚速营，它是一个什么样性质的呢？它一开始啊，并非是隶属于乌克兰政府军的，而是背后有金主、有资本去支持它。那我们看呀，美西方它所谓的颜色革命，就是通过资本介入啊，扶植起来一些当地的政治组织或者是军事组织了。亚速营都是军事组织了，他们的目的就是颠覆当地的政权，扶植起来一个亲美政权。那乌克兰发生橙色革命是在2004年。来看这个亚速营，它做了些什么？就是这个极右翼的军事组织。最可怕的呢，就是他们那些纳粹化的行径。真的是令人发指，那个手段之残忍，足以令什么纳粹党啊、ISIS 自叹不如。你看网上流出了很多亚速营虐囚等等这些画面。2015年最可怕的是，有一段他们是虐杀了，就是烧死一个乌东的民兵，是把他钉在十字架上，活活烧死的。那还有这次呢，爆出来这个消息，说乌克兰的军队朝俄罗斯的俘虏腿部开枪。那这个消息一出，双方也是说要立即进行调查等等。所以这次俄罗斯提出来的军事目标，就要达成的这些目标里面就包括去纳粹化。那这个去纳粹化这个目标，就逐渐的已经具体化到了亚速营他们的命运上，就要打倒亚速营啊。那俄方就把他们称之为新纳粹主义分子。那所以这次俄方公布说2架运送亚速营指挥官的直升机被击落，那的确是一个让人振奋人心的消息。那虽然现在就是俄乌2大阵营还打舆论战，那是假消息啊，真真假假的不停的在放出。但是乌克兰那边呢也有消息说亚速营在为最后的时刻做准备。总之呢，如果说是马里乌波尔这个地区越来越多的被俄军控制的话，那亚速营它最后的时刻可能很快就会到来了。那亚速营的覆灭呢，也意味着它背后的那个美国呀、资本呀这些金主的黑手会被斩断。那第2个消息呢，就是让我们看一下在乌克兰开展的那些美国支持下的生物实验项目的最新消息。那当地时间3月31号，俄核生化3防部队负责人基里洛夫他就说呀，说本次呢，俄军方特别军事行动还取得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成果，那就是终止了5个乌克兰生物实验室的活动。哎，太可怕了！因为这些实验室里曾经进行炭疽、兔热病、布鲁氏菌病、钩旋螺旋体病，咱们都没听过啊，还有什么非洲猪瘟病原体这些研究。那现在呢，也是部分病原体被运送到了美国，那其他呢，按照乌克兰卫生部2月24号的命令就被紧急销毁了。我们看关于美国支持乌克兰生化研究啊，这个消息一直都有，一直没做，但是现在呢，还有一个证据就证明这事儿实锤了。那这个消息啊，就是还是当地时间3月31号，俄罗斯国防部公布了现任美国总统拜登之子，就是他那个小儿子亨特·拜登，与美国国防部员工还有五角大楼在乌克兰的承包商这些人之间的部分通信，那也是证实了拜登这个小儿子也是参与资助了美国在乌克兰的生物实验室啊。那之所以能公布这些信息呢，还是修电脑惹的祸。那我们顺便说一下，拜登这个小儿子真是坑爹的好大儿，他这个人设，你说他是丑闻一哥都不为过，因为他吸毒呀、嫖娼啊、税务问题呀，真的是因为这些丑闻频频登上热搜。而且这次中期选举之前，他那个前妻还写了本自传要出来爆料，他和他嫂子还有一腿儿。所以说先不说他这些烂事儿哈，就这次他因为修电脑爆料了这些资料呢，也是又一次成为了万众关注的焦点人物啊。
总之呢，就是亨特与美国在乌克兰生物实验室有染，它是俄罗斯方面发布的先爆的料，但是最后还由西方的媒体坐实了这件事儿。那根据英国《每日邮报》报道说，这个笔记本电脑中啊有大量的电子邮件就显示了具体的信息，就是有亨特为美国国防部承包商在乌克兰进行生物实验，他提供了直接资助啊，什么50万美元，还有呢，他通过包括高盛在内的投资公司为其筹集了数百万美元的资金等等，所以这些具体信息这次都公布了。好的，那最后我们总结一下吧，就通过今天这些新闻和解读呢，大家是不是感觉出来了，美国是俄乌这次冲突策源地这事儿啊，越来越不是秘密了吧？你看乌克兰2004年从橙色革命开始，它背后都是有美元闪动的，资助什么政治组织啦。那这些政治组织啊，之后也是不断的在乌克兰煽动那些排俄情绪。你看乌克兰整个分裂成了乌西和乌东啊，整个对抗从2014年就开始往这个乌东那边顿巴斯那边一直扔导弹打。这些背后呀都是有资本在资助的，那这些资本是谁呢？不言而喻。所以在乌克兰宣传美西方那些所谓的普世价值观，正是美国在乌克兰的一贯行径。而且呢，还有这次通过俄乌大战呀浮出水面的这个亚速营，那俄罗斯也是把这个去纳粹化集中在了亚速营这个极右翼军事组织上了。那他们也是不断的残害乌东人民。如果他们能被消灭的话，那还有这次实锤的美国资助的那些生物实验室啊，这背后都是有美国的影子。所以说这些如果都消灭了的话，早点去美国霸权，那世界呢真的是能早日安宁。好了，希望我们天下都太平吧。那今天就到这里了，祝大家周末愉快，让我们下期再会。俄乌战争，美国总算迎来第一局胜利。俄乌战争至今已经5周了，美国一直没有迎来所希望的结果，但终于即将迎来第一局胜利。不过，美国赢的对手并不是俄罗斯，而是德法两国。当地时间3月31日，德国对俄罗斯提出的天然气结算要求做出正式回应。德国总理舒尔茨再次重申该国拒绝采用卢布结算。舒尔茨说，我们已经审查了天然气供应商们的合同，大部分合同里注明的支付方式是欧元，部分结算方式是美金。所以在和俄罗斯总统普京会谈时，我明确表达了想延续此支付方式的意愿。至于普京总统的建议以及今后会发生什么，我们也会继续关注。但是当前，我们希望相关企业可以并能够继续使用欧元结算。而德国联邦财政部长林德纳当天也强调，合同就是合同，既然现有合同大多以欧元为基础，那么支付欧元无可厚非。他同时指出，我们将详细研究和审查俄罗斯方面所提出的建议和要求。但需要明确的是，不能有任何形式的政治讹诈。合同将按其缔结时的情况来履行。此外，针对俄罗斯中央银行和货币的制裁，对我们来说仍然至关重要。看了他们的言论，我想说的是，德国荒唐到了这个时候，竟然还来说战前签订的合同约定。美西方都已经把俄罗斯银行排除在世界贸易支付体系之外了，冻结甚至没收了俄罗斯国家、公司和私人的财产了。这已经击穿了人类文明的底线和最基本的契约精神，却反过来因为自己所需，与俄罗斯谈什么合同约定。同日，据英国路透社报道，法国经济部长勒梅尔表示，法国和德国正在为俄罗斯可能停止天然气供应做准备。与此同时，欧盟经济专员珍蒂洛尼向 CNN 表示，欧盟不会被莫斯科勒索。他还说，现有的合同不包括以卢布支付的义务，这必须得到尊重。这是企图绕过欧洲制裁和勒索欧盟。这个珍蒂洛尼也还在大谈合同约定。我还真奇怪了，西方那些政客们怎会如此的无耻？自己践踏了他国利益，却还要他国确保自己的利益。而且还指责俄罗斯是企图绕过欧洲制裁和勒索欧盟，意思就是我制裁了你，你必须乖乖地接受制裁，不能采取办法来应对。直接一点，我要打你，你连躲闪都不应该。我只能说，的确，在他们眼里的世界秩序和法则，只有原始森林中的丛林法则。面对这样的情况，他们该怎么解决问题呢？德国总理舒尔茨坦言，
虽然德国政府和企业将争取在今年年底之前降低对石油和煤炭等能源物资进口的依赖，但具体到天然气，我们需要更长的时间。因为无论是通过铁路还是公路运输，或者是通过轮船、管道运输，德国首先得考虑天然气运输的承载能力。关于必须以卢布购买俄罗斯天然气，普京是这样说的：如果不付款，我们将认为这是买方的违约行为，买方将对所有后果负责。没有人向我们免费出售任何东西，我们也不打算做慈善。很显然，德法两国是打算接受断气的现实了。那么，欧盟断气的结果是什么呢？第一，油气价格出现大幅飙升，老百姓承受巨大代价，生活遭遇很大麻烦，甚至很多人家将回到烧柴的生活之中。第二，生产成本大幅提高，经济受到连锁反应的巨大冲击。第三，社会出现严重不稳定情况，抗议示威必定不断爆发。第四，大多数政客和相当一部分民众会把怒火发泄到俄罗斯身上，也许这会刺激北约的欧盟国家决定对俄罗斯动武，这可是美国梦寐以求的目标啊！我早就发表过不下10次这样的观点，美国挑起俄乌战争，并致力于扩大成欧洲战争，最直接的目标是要用俄罗斯重创欧盟，用欧盟力量废了俄罗斯。现在看来，美国终于迎来了他希望之中的一个结局，欧盟这个美国隐藏着的真正目标，正在遭受重创。接下来趋势如何？我想，只要欧盟继续跟着美国制裁俄罗斯，美国还会赢得更多。